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户外搭帐篷、晾衣服经常会用到的固定绳结。首先将绳子套过物体之后，在主绳上面绕圈，向上绕2-3圈，细的绳子可以绕3到4圈，粗的绳子绕2到3圈即可。绕完之后，我们再稍微收紧一下绳子，做最后的收尾。将短的绳子从下方穿上来，打一个半扣。之后捏紧这个绳结，抽动短绳即可收紧绳子。如果这个绳结受力比较大，比如说我们要做一个吊床，这个时候我们将绳子收尾的时候做一个活结，将短的绳子对折之后穿过这个绳环，之后我们捏紧这个绳结，收紧绳子，解开的时候就比较省力，只要抽动短绳即可解开。今天的绳结小技巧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多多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